这一把随机属性，兄弟，随便秀，好吧。cat 刀锋这一把武器，相信很多玩家都是有的吧，兄弟。来跳上来，你继续追，无限扫这一把武器打爆破其实很强势啊，所以我们换枪了，就是纯玩一手娱乐。哎呀，这个捡了个黑箱子，直接给你整进化了，差点把你给刀掉了呀，好兄弟。这一把随机属性，没有提前变身的权利，所以只能等待时间统一变身。说实话，这一把属性很一般呀，兄弟。但是问题不大，我用我的身法来制裁你们，问题不大，兄弟。只要我不被抓，问题就是不大的，兄弟啊。准备应该快变身了吧，好兄弟。来，你继续追，你真的是想追我是吗？前期被抓一点血，问题不大，后期一变身立刻又满血，所以不着急。来，双刀，哎呀，不是双刀猎手，是时空猎手的话，这一把怎么玩呀，兄弟？很难面对呀，根本没有伤害，我打他一个重坤，掉了一格血，兄弟，不瞒您笑话，这伤害是真的狗都不玩这个英雄啊！没看到我最近变身很少用这种英雄了吗？真的是太废，好吧，我只能说太废。逐个击破，来拉扯一手跳上来，上高点位，这一把只能逐个击破了呀，没法打，兄弟。跳上来，那不好意思，是你自讨苦吃。来，把这些没有伤害的先给他秒掉，兄弟。最后7000血量，难度还是很大。跳回来，不着急，跳。拉扯一手，1v11的话感觉还行，兄弟们，来，跳上去，一手加速跳移，你能过来吗，好兄弟？全是没有身法的玩家，不好意思啊，根本上不来。逐个击破，只能时间就位耗时间了，想面对是不可能了，拿什么面呀，兄弟们？